必须要转向这样，有没有？转向这样塞得有没有更好？那这样子他们才有办法把药塞进去爆破哈。那你看那个口那么完整，就是因为没有塞到药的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呢，你看这潮汐为什么算错呢？只要是东北季风，初一十五的水位在这里。那如果是像103年哦，它有遇到台风的时候，它的水位在这里。97年遇到那个叫什么？中秋节遇到大潮汐，它的水位竟然可以来到16米在这里。哇！有没有看到？所以呢，这样子的话，船进来不是会到屋顶上？人家搬运的话，这个步道都淹水，怎么办？所以没办法说最后。